今天下雨了，潮湿的下雨天。起床了，又是一个下雨天。今天是12月25号。大家好，我是赵硕。现在正在骑行云南。昨天晚上露营在这个小院子里，这个小院子应该是专门用来养牛的一个小院子，已经废弃好多年了。昨晚我睡觉的时候都没搭帐篷，结果半夜的时候突然开始下起雨来了，水花飞溅，我就把帐篷搭起来了。看了一下天气预报，这个雨得下到明天才能停。露营的这个地方是位于腾冲市的荷花镇附近，这离镇上1-2公里。这一下雨好难受啊，到处都是湿的，哪儿也去不了。前2天在龙陵休整的时候，我把我这冲锋衣洗了一下，洗完之后它这个就不防水了，水落到上面它就渗进去了，不像之前水落上面它就滑走了。看来这个冲锋衣还是不能洗。思虑一番，我决定还是继续出发。这儿离腾冲只有16-17公里。门给它关上。这个地方借宿一宿还是可以的，但是不宜久留。牛粪的味道虽然不是那么难闻，但一直住在牛圈旁边也不是个事儿。腾冲市的荷花镇，哇，今天下雨，这镇上这么热闹，赶集的日子应该是。吃个饭吧，有点饿了。薄荷，加点薄荷。刚才吃了一碗加肉的饵丝，才15块钱，而且它这一碗里面加的牛肉都够兰州牛肉拉面加半年的了，从头吃到尾都可以捞到牛肉。骑了一会儿车，身子热起来了，这会儿雨也基本上停了，很舒服。终于是到腾冲市了，这会儿去取一下我的快递。我在这边有7个快递，到了好几天了。我的刹车油，还有一个小云台，拿到了。还有几个在这儿妈妈驿站这儿。7个包裹，我写的是同一个地址，但是取的地方是3个地方，而且间隔还挺远。这最后一个快递离这儿有1公里多。兔喜超市，最后一件终于是拿到了。取完快递，这会儿去找个旅馆住一下，充一下电，电快用完了。大救驾，尝一尝这个大救驾。这个大救驾其实就是炒饵块，饵块里面有鸡蛋、西红柿、胡萝卜、青菜。哇，这确实挺好吃，这就跟炒面片一样。味道怎么样？味道挺好。我就说这个菜为什么叫大救驾呢？网上搜了一下，原来这后面还有个小故事，说当年南明永历皇帝被吴三桂打入昆明的时候，逃往缅甸。经过腾冲的时候，进村讨吃的，然后村里面人给做了一碗这个
皇帝吃完之后，直接惊呼说：“什么东西这么好吃？救了朕的大家。”于是乎，大救驾这个名字就流传下来了。不过这个确实挺不错。吃了碗大救驾，喝了碗青龙过海，这会儿回旅馆休息一下，明天准备好好在腾冲转一转。现在是12月26号的中午了。昨晚在一家青旅里面住了一晚上，充了充电，电基本上是充满了。这虽然不下雨了，但是这个天气还是个多云，太阳被云给挡着。昨天洗的衣服，我看了一下，衣服还没干，所以今天走不了，在市里面转一转。这都12月底了，腾冲这边的银杏叶还没落完呢。大成殿，哇，这个龙的浮雕是真漂亮。在大成殿里面供奉的就是文圣孔子的雕像。万世师表，孟子、曾参、宰予、冉耕、颜彦。这文庙里面给人的感觉非常的古朴清新，不像好多佛教寺庙进去以后烟火气太重，铜臭味太浓，感觉人们去拜佛都是功利性很强的那种。腾冲文庙，44年9月收复腾冲的时候，听说这个文庙是城里面仅剩的2个比较完好的建筑之一。另外一个建筑是当时的英国领事馆。这柱子上这些应该就是弹孔战争的痕迹。这文庙的左右两边有2棵一品红的树，这花儿现在开得正艳。这里面这个建筑太清新了，出淤泥而不染的那种感觉。训导榭，这是一个教室啊。今天真的太安静了，整个文庙里一个人都没有。而且这个建筑的颜色、风格让人心特别定，非常舒服。我的天哪！哇，这院子后面竟然还有红豆杉！我之前在东北待了几年，有见过红豆杉那个小苗，但是结果的红豆杉我还是第一次见。这边总共有5棵红豆杉，啊，我是第一次见到红豆杉这个果实，红色的果实，像红豆一样，所以起名红豆杉。它这个果实长得是这个样子，前面开了个小口，里面是它的种子。红豆杉是国家1级保护野生植物，同时它也是一个天然的抗癌植物。它那个植株、全株都可以提取出抗癌药物紫杉醇。正是因为这个原因，所以野外的植株被大量的砍伐了，造成它的濒危的一个状况。中国红豆杉好像有4、5种，有西藏红豆杉、云南红豆杉、东北红豆杉，还有一个南方红豆杉。它这个红豆杉这个树可以活到5000到1万年。哇，这红色的果实太漂亮了。同时，红豆杉这个树呢，它这个1天24小时，不管白天晚上，它都是吸收二氧化碳，吐出氧气。同时，它还能吸收像二氧化硫啊、甲醛等一些有害的气体。哇，这地上落了好多的果实，这么金贵的玩意儿落在地上也太浪费了。它这果子就长这样，鲜红鲜红的。尝一下，它里面有一个小小的籽儿，给放到花坛里面，说不定过几年就长出来了。它这个果肉吃起来基本上没有什么味道，比较清甜，
而且还糯糯的，稍微有一点糯，糯糯的、脆脆的。这个云南红豆杉应该有30-40年的树龄了，它这个树长得特别缓慢。啊，这文庙旁边应该是一个小学，这会儿小孩的欢闹声。这边还有一棵小的红豆杉，作为盆景来养了。斯文在兹，这柱子里面还真有个弹头在里面啊，是一个铁质的一个弹头留在柱子里面了。滇西抗战纪念馆，哇，这人是真多。中国远征军名录墙。下午的3点多，现在是位于腾冲的国殇墓园。远征军第20集团军克复腾冲阵亡将士纪念塔。44年收复腾冲的时候，远征军伤亡也是比较惨重，阵亡了得有9000多人，消灭了守城的6000多名日本鬼子。民族英雄。4点40了，今天用了半天的时间，在腾冲市里面简单转了一下，看了一下腾冲的文庙，还有滇西抗战纪念馆和国殇墓园。下午这会儿稍微出了点太阳，我估计我的衣服干得差不多了，这会儿就回旅馆把我的衣服给收了。本来我还准备去和顺古镇看一下，结果网上了解了一下，这和顺古镇还要收门票。收门票就没必要去了。哇，这衣服终于是干了。我的衣服装起来，天，这么难塞吗？这会儿去找个露营地，路上看有没有卖菜的，买点菜。买了点腊肉、辣椒豆还有蒜。路右边这地儿不错，是个小公园。看一下能不能露营。这个地方看着好像可以。行，今天晚上就露营在这儿了。这个地方我刚看了一下，是远征军198师攻克腾冲阵亡将士纪念园。上面这个小高台是阵亡将士的纪念碑，特别安静。这个地方，趁着天色还没黑，这把帐篷搭起来，东西放一边，给刹车换一下刹车油。OK， 帐篷搭好了，行李卸到一边，我研究一下这个刹车油怎么换。它这个小配件还挺多的。第一步先把漏斗给装起来。漏斗，这是堵口的。再把胶圈套上，密封圈，然后把注油孔这个螺丝给它卸下来。哦，哎呦呦呦！别吓我！再把漏斗拧上去。晚上的7点钟，刹车油更换完毕。后刹的这个刹车行程比之前好一些了。
腾冲的晚上还是有点冷，这会温度估计有7、8度，主要是南方的湿冷，这体感温度会比实际更冷。今天参观滇西抗战纪念馆的时候，有一个细节让我印象很深刻，那就是随着远征军一起赴缅作战的还有一位诗人穆旦。以前我只听过这个名字，但并没有了解过穆旦的生平经历。网上简单了解一下他的经历，真的挺让人震撼的。当时他本来是在西南联大任教师的，那时候他才24岁。他响应国民政府的支持青年从军号召，参加了远征军，而且后来经历了远征军的野人山大败退，他是侥幸活下来的那一部分。这样一位投笔从戎的英雄诗人，在后来的10年动乱中被误为反革命分子，被批判、被打压、被流放、被劳动改造。在他死后2年之后，好像才被平反。这些为国家民族经历过大苦难的英雄，却被强加上了他们不该承受的苦难。诗人穆旦有一首诗叫《森林之魅》，写的就是远征军当年败走野人山的经历。有一段是这样写的：祭歌，在阴暗的树下，在急流的水边，逝去的6月和7月，在无人的山间，你们的身体还挣扎着想要回返，而无名的野花已在头上开满。那刻骨的饥饿，那山洪的冲击，那毒虫的啮咬和痛楚的夜晚，你们受不了要向人讲述，如今却是新兴的树木把一切遗忘。过去的是你们对死的抗争，你们死去为了要活的人们的生存。那白热的纷争还没有停止，你们却在森林的周期内不再听闻。静静地在那被遗忘的山坡上，还下着密雨，还吹着细风，没有人知道历史曾在此走过，留下了阴灵化入树干而滋生。今天参观的时候，我发现抗战纪念馆和国殇墓园有好多的游客来，我就一下感觉，现在人们真的对那段历史知道的人是越来越多了。希望有更多的人关注那些为国家为民族真正做出贡献的英雄的历史吧。